闻说智之所趋，无远不见，穷山巨海横现也。智之所向，无坚不入，锐兵精甲不能御也。意思是说，智神高远，在遥远的地方达到，在坚固的东西突破。智之所趋，无远物界，穷山巨海不能现也。智之所向，无坚不入，锐兵精甲不能御也。原点出自清朝学者金英编纂的格言联璧。智之所趋，无远物界，穷山巨海不能现也。智之所向，无坚不入，锐兵精甲不能御也。示意人若志存高远，则无不可实现之目标，纵然山海尽头亦不能阻止其追求理想的步伐，则无攻不破的壁垒，即使是精兵坚甲也无法抵御他的坚定信念。